人人都爱吃的红烧肉，如何做才能够达到肥而不腻、瘦而化渣，且没有一丝的腥异味，而且满口留香，回味无穷呢？那么接下来就用视频为你一一分享那些保障级别的做法跟小窍门。那么首先第一步是准备凌晨5点买回来的新鲜五花肉1块，首先去掉过肥、油脂较重的上五花，再去掉过瘦而且容易分层的下五花。那么所得到的就是不肥也不瘦的五花3线的金五花，也是制作红烧肉的最佳部位。接着将五花肉进行制皮，烧掉猪皮残留的毛根，破坏猪皮的汗腺，这样能更有效的去除猪皮的腥臊味。接着再放入温水当中浸泡个3-5分钟，将炙烧的猪皮软化过后，这样能够刮洗得更加干净。将五花肉刮洗干净过后，有时间的前提下放入冰箱当中进行冷藏1个小时，让肉质当中的油脂凝固。肉块变得略微僵硬过后，那么改刀出来的肉块会更加的板正，红烧肉的成型会更好。然后将五花肉改刀成4公分左右的见方块，肉块的大小尽量保持均匀一致，这样入香入味以及成熟度才会一致。切好的肉不要直接下锅进行烹饪，而是先准备1盆清水，再加入少许葱姜，将其捏碎，捏出葱姜汁，这样能够有效的去除猪肉的腥异味。再加入少许食盐，拌匀。加入切好的五花肉块进行浸泡半个小时，这一步的目的是为了去除猪肉部分的腥异味，同时浸出猪肉残留的血水，从而让红烧肉质变得更加干净。那么趁这个空余时间来制作红烧肉的专用上色材料，在锅里面加入清水1碗，红曲米5克，用大火烧开过后煮大概3-5分钟，充分的煮出红曲米色泽，再过滤掉红曲米残渣，将红曲米水出锅装碗备用。然后在锅里面加入少许色拉油润锅，加入冰糖30克，用小火将其炒至融化，再加入白砂糖30克，那么2种糖混合，上色出来的红烧肉色泽红润，而且油亮有光泽。等2种糖完全融化，并且颜色开始变深，会产生密集的气泡。等气泡变大并且回退的时候，加入准备好的红曲米水进行起色，再烧开个1分钟，让2种色泽充分融合，并且挥发掉在炒制过程当中所产生的焦糊味。然后出锅装碗。红烧肉的专用复合上色材料以不苦不甜、色泽呈酒红色为合格标准。浸泡好了的肉块会渗出血水跟杂质，肉质会变得更加干净洁白。然后直接将红烧肉块放入铁锅当中，开火进行干煸。这一步既能够煸出红烧肉块当中的多余水分，同时又能够激发出红烧肉质的香味。将肉块煸至4面金黄，并且煸出了红烧肉块大概1/3的油脂，然后取出多余油脂。那么这一步其实才是让红烧肉制作出来肥而不腻的关键。然后调入辅料，红烧肉复合上色材料，加入冰糖2克，中和掉微微苦味，加入八角1颗，裹出真香，山楂3片，既能够解腻，又能够软化容易发柴的瘦肉质。干红辣椒2颗，葱节1个，老姜几片。重点来了，再加入处理干净的猪皮2肠，用于增加汤汁的胶质，这样既能够改善红烧肉的肉质口感，同时蒸稠过后的汤汁能够更好的吸附到红烧肉上面，使其更加的入味、入香、挂色。然后不用加清水，直接加入啤酒2罐来代替。啤酒不仅能够去异增香，同时啤酒酶能够有效的分解肥肉当中的肥油，这是让做出来的红烧肉肥而不腻的又一关键。接着盖盖，用大火烧开。烧开过后，持续加持5分钟，让红烧肉质完全收紧。时间到了过后，再转小火炖煮1个小时，从而让收紧的肉质一点点放松，一层层入味，一点点软化，油脂一点点渗出。这一步是让红烧肉肥而不腻、瘦而不柴、软糯化渣的关键。时间炖煮至55分钟的时候，打开锅盖进行调味，加入少许食用盐，少许味精鸡精，少许胡椒粉。然后拌匀，让调味料充分的融化，再盖上盖子，炖煮至时间完成。炖煮时间到了过后关火，而不是直接进行收汁，将红烧肉焖烫个半个小时，让肉质充分的吸收汤汁，由此达到里表如一的入味、入香。同时，长时间的余温加持能够让红烧肉质变得更加完美、软糯。焖制时间到了过后，取出所有残渣、猪皮，再开火进行收汁。富含胶质的汤汁随着水分减少，会形成自然勾芡，会变得越发浓稠。将汤汁收至浓稠度适中过后，再将红烧肉出锅装盘，
最后再淋上汤汁点缀，富含胶质的汤汁会牢牢吸附。那么一道色香味形俱全的红烧肉正式制成，如果看到此处都还没有学会的朋友，那么你一定得在评论区艾特一个人来为您试上一把。最后尝上一块红烧肉质软糯化炸，真正的做到了肥而不腻，瘦而不柴，那么这味道就一个字形容：绝。